这是我的盆栽无花果，一颗就可以结这么多。今天呢，带着大家一起来实现如何让自己的盆栽无花果又大又多。以一棵小苗为例，手把手的教大家哦。我们先从配土开始讲吧。我会在盆栽的土壤里面加上一些什么，让它果子结的又多，后期的麻烦事又少。带着大家一起来开始种了。首先我们要解决的就是用什么土壤来种植。我用的是自己腐熟发酵和堆肥的田园土，大家可以看得到，这个田园土里面呢有少量的珍珠岩，还有一些其他的颗粒。之前呢我还在里面放了一些羊粪，所以呢它富含有机质，非常疏松透气。我会在里面加什么呢？我会在里面加少量的竹炭或者稻壳炭。加竹炭和稻壳炭的目的就是让它的土壤呈现偏碱性，后期呢各种病菌还有麻烦事会少很多，大大的减少出现根瘤病的问题。当然呢，如果你没有竹炭或者稻壳炭的话，你也可以用什么加少量的石灰粉，但是石灰粉呢没有像竹炭或者是稻壳炭之类的维持的那么长久。这种炭呢是不错的钾肥，后期呢能够让你的果子长得更多，而且果子更大。大家知道的，钾元素呢是相当于搬运工，可以加速无花果对其他营养元素的吸收。我现在呢把它从盆里面取出来，这个是我之前种的一棵小苗，然后先在这个小盆里面给它种植。小苗呢我们可以用相对疏松的土壤去种植，让它根系快速生长，等到它长得比较好了，然后就可以定植在大一点的盆里面。无花果呢可以直接用大盆来定植，大家不用担心，盆给它越大越好，长势是非常快的。给它大盆，很快就能变成很大的一颗无花果。在定植之前呢，大家可以先观察一下，看看根系有没有盘满或者盘结。如果有盘满或者盘结，先要给它根系梳理一下，这样的话才能在新的土壤里面适应得更好。你后期不会出现因为根系盘结长不好的情况了，直接给它打散一下就行了，然后给它种进去，压压实。无花果的种植深度可以相对深一点，这也是一个高产的方法。种植的深一点，它很快下面就会出新的根系出来。最后呢，上面再给它盖一些竹炭或者稻壳炭。你放少量的石灰粉或者石灰的那个颗粒也可以的。好了，这第一步我们已经把它种好了。第二步呢，我们就是怎么让它培育成一棵更高产的树形。无花果想要高产呢，其实很简单，就是要让它的分支够多，分支够多的情况，它才会结更多的果子。像身后的这棵，你看，大家可以看到的是多叉多顶的造型，它的分支足够多的情况下，后面果子就特别的多。可以看一下往期的我的这棵结了多少。那怎么才能做到呢？想要打造一棵高产的树形，那怎么去做呢？其实最简单的就是要让它变成多叉多顶的造型，就跟刚才我给大家看的这个一样。那怎么去操作呢？我们第一步就是要对它进行打顶，打顶完大概过10几天，它就会出很多新的侧枝出来。到时候我们保留3到4根侧枝，重点的给它培养成未来的结果的主干。等到这些主干定型了以后，再对它进行2次打顶。2次打顶以后，它就会出更多的分支。做多叉多顶的造型，这个期间呢，我们要注意什么？就是要防止它的这种枝条的徒长。一旦徒长了，它的冠幅会变得很大，果子呢反而就不是很多，有悖于我们想做一棵小的全身都能结果的树形。所以呢，这个时候我们还需要去调整施肥。在做多叉多顶的这段时间呢，我们不能偏施氮肥，一旦偏施氮肥，它的结点就会变得很长，到时候结果位会很长，很大的一棵树结不了多少果子。所以这段时间呢，我们以高钾肥为主，然后要同时配合高浓度的磷肥来控制它的结点的生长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了，我们下次再见。